点进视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你介绍的是一款第6代全自动智能面条机，只要把面和水倒进去，它就自动完成。操作非常简单，不用和面，不用擀面，擀面和面一次成型，多达10几种面条形状，宽条的、窄条的、龙须面、饺子皮、馄饨皮都可以做，满足一家老小的口味。拆装简单，清洗方便，现吃现做，看得见才放心。如果你也需要，点个红心关注我，评论我想要，每晚直播间与你一起分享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